都说百年福特毁于长安，现在长安福特的汽车发动机质量怎么样？还值不值得买？今天给朋友们看看咱们修的这辆福特翼虎 1.5T 的发动机出现了一个什么样的怪毛病？看完以后你还会买这种长安福特的车吗？咱们先看一下它这款发动机，它是 1.5T 配个 6AT 变速箱，133千瓦，整个发动机动力还是非常强劲的。咱们拆了一半，我把这挡的这个给它拿过来，朋友们看一下。咱们主要这次给它更换的是啥呢？更换了一个凸轮轴，上面的话就是两个进气管，一个进气管和一个排气管。这个黑色的话就是一个旧的，那么这个新的话就是咱们刚刚给换的。为什么要换凸轮轴？正常情况下，一个发动机开到报废，这个凸轮轴的话也很少会出现损坏。咱们先给朋友们看一下它的旧的啊，所以说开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这就是咱们换下的这个凸轮轴。外观上看，这个凸轮轴没有任何变形的，主要原因在这个地方。您看这个轴，这个顶的这个点上已经出现非常严重的磨损。它主要控制的话就是高压汽油泵，汽油泵的话是这样，装上以后的话，它正好顶在这个位置。因为这个凸轮轴这个壁面出现磨损了，所以说造成这个活塞呢已经顶了一个大洞。正常它是一个平面的，它的作用呢就是给咱们油箱里面的汽油呢从这个位置给它吸进来以后呢进行增压。增压以后的话，从这个位置给它输送到喷油嘴里边来增大汽油的压力，就是靠前面这个活塞和推轮针这个位置进行一个碰撞顶动，然后进行一个打压。那么这种高压油泵一般出现损坏的话，都是这个车身的质量问题，它一顶坏，然后呢再造成对这个凸轮轴这个壁面上也出现了很多的麻子点，直接造成的磨损的坑洼不平。所以说前期增压泵坏的时候，车主没有注意到，所以说一直演变到这个凸轮轴直接出现损坏，损失就非常大了。再看这个发动机还有什么缺点？它这个用的不是正时链条，用的是正时皮带。正时皮带的话，优点是噪音会小一点，缺点就是正时皮带的话，一定要10万公里左右换，不换的话，这个正时皮带就会出现磨损断裂。一旦断的话，下边是曲轴轮，上面是凸轮轴轮，那它自动的出现碰撞的时候、咬合的时候，那直接把这个发动机就顶报废了。好，这就是它的正时皮带。这次既然给它换的时候，它已经跑了将近10万公里了，所以要把这个正时皮带给它换了。看这个正时皮带里边牙齿缝隙中间有这个缝，证明这个牙都快掉了。一旦这个牙错一个牙掉的话，那发动机直接就报废损坏了。所以说这次的话，车主说就直接给更换。这是对于发动机内部的一个整体。咱们再看看福特车系最具传统的车的外观型，还是车的内饰的空间怎么样？很多朋友们以为说买一个福特车型，我就是想中福特车这个外观了，车大气。实际上福特车系你从外观看，就是外边觉得大，它内在空间的话实际上是非常小的。咱们打开前座，你可以明显的看到，你从前面这样看，它这个空间的话，感觉坐个人的话非常合适。哎，你看咱们再看后边啊，这个车型的话，它也是一个 SUV 型的。你看这个后排这个前缀略微的放低了一点点，你包括这边，它后边这个空间人坐进去和普通一个轿车对比的话，这个内部空间的话是一模一样。那么很多朋友们买这种福特车型呢，大多数都是考虑到安全或者质感。咱们再给朋友们看看它这个车的底盘到底用料好不好。这是它后轮上采用的一个悬挂式，它的底盘悬挂的舒适性还是非常强的，而且它的用料呢也非常的厚实，稳重性特别强，而且它还是一个4驱车。如果您开的也是这种车型的话，一定要记得过个10万公里的时候检查正时皮带。另外就是过个5、6万公里的时候，最好是看一下这个高压增油泵它的前面的顶的活塞呢有没有出现磨损，不然的话也会造成这个凸轮轴出现损坏。它最大的优点呢就是这种车型的底盘质感，还是整个车的框架铁皮用料会更加的安全，底盘的隔音效果会更好。它们最大的毛病就是在发动机的油耗，还有发动机整体来说的话，后期养护成本上是不计成本的。您在后期用车保值率会略差点，油耗会略高一点。如果您不考虑这些因素，就考虑说这车开起来的质感，这种车底盘的隔音，这种车开起来安全的话，那么长安福特的话，在稳定性上还是没有任何毛病的。好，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每天给大家分享更多的汽车知识干货，请大家点赞、关注、转发，再见。